对于很多拉面初学者来说，拉面粗细不均困扰着很多人。其实解决纠正这个拉面粗细不均的问题很简单，但是咱们要先找到问题，然后才能解决问题。那么能造成拉面粗细不均匀的因素有哪些呢？第一个因素就是咱们的面剂子不能搓太均匀啊，咱们面剂子最好的状态是中间那一段稍微细一点，两头稍微粗一点。很多人拉面的时候往往在第一手就不均匀，这就是搓出来的面剂子要么是很均匀，要么就是两头细中间粗。第二个因素就是拉面中心点选取错误的问题。拉面过程中正确找中心点的方法是右手的食指放在案板上不要动，左手提起来面之后自然就找到中心点了，然后再拉面就可以了。第三个因素就是收头的问题，咱们每拉一手面之后需要把面提起来，然后顺时针转一圈，打上麻花劲之后再放下，这样面才能卡在手中，收起来的面也是均匀的，不会造成粗细不均。